香港电视史上首个推广本地时装设计师才华的真人 show《剪裁魔法师》将会在9月21号起逢星期六晚上9:30播出。这个真人 show 一共分为5集，能够参与节目的10位本地设计师全部都是经过海选成功入围。他们将会在节目上进行不同的挑战，10位设计师每人会配对一位艺人，并就环保和中式两个主题为他们进行设计。期间设计师会同艺人进行沟通，为他们的创作概念和要求严选合适的布料，最终作品会由艺人示范展出，最高分的5位设计师就可以顺利杀入决赛。这些是水的形态，是模仿水的形态，加些珍珠，加些石石，做一个水的闪动。咁又系一个环保牛仔主题啦。咁牛仔其实系喺生产过程用好多水，咁我就用一个水循环的过程，用牛仔嚟演绎咁样。而作为初选评审的苏永康、张希文、周文琪、著名设计师马伟明同埋星级造型师郭庆斌，就真系要落足眼力，以佢哋极具时尚嘅触觉嚟评分啊！对于你哋嚟讲，应该冇难度啊 ！Fashion 嘅阿哥，你最耍家。唔好咁讲，我都系一个消费者嚟啫，搞过，即系我系消费者啫。不过即都好睇嘅，即系譬如话佢哋嘅创意啦，加埋佢有一项好好嘅就系，你觉得喺商业推广上有冇困难咧？咁我始终系一个用家，即系你嘅创意几好。都啊買唔買到嘅咧？即係呢部分，我覺得佢評得好好。咁我想問 Tabby， 反而你專注啲，或者你對邊一樣邊一點，你會係睇得高啲啲嘅咧？環保啊！我見到一個設計師好像將啲做完 show 嘅鞋擺喺身上邊，同埋啲 underwear 擺喺做背心，我覺得又幾得意喎，即係唔錯嘅出嚟效果，我覺得唔錯。而有份擔任星級模特兒嘅10位藝人，包括陳曉華、陳貞怡、何佩嘉、张智豪、陈义德、林玉慧、李以晨、张浩廉、王家慧、邢慧敏，就会以他们最 fit 的身形展出设计师出色的作品。他们都说是一个很难得的体验。开心啊！我觉得很好玩，因为我本身都对 fashion 或者 modeling 有兴趣。我刚才弹的时候你有一股愤怒的感觉，是专登的。是啊，这一套衣服就是想他们想好像那套战士刚刚打完仗，全部人走開，不要阻我路那些。咁難得就嚟做一次 model， 之前都有試過 catwalk， 但係唔係成日 catwalk， 咁今次就當佢學習下咁樣。你睇佢已經除咗一隻高踭鞋，好高啊對鞋，因為好啊，哇！好高嘅，好高嘅，都幾高啊！我琴日先第一次著住嚟行咯。有冇影好多相留念啊？哇！所以影咗100-200張相，黐線嘅，好靚。其實係430張，啱啱過緊而家，太厲害啦！节目将会由胡定欣和袁伟豪担任主持，两位之前曾经合作过剧集《城寨英雄》，这次再有机会碰头主持这个这么创新的节目，他们都觉得很新鲜。初初你们听到的时候有没有觉得，咦，为什么你们会想起我们两个的呢？因为他们都觉得我们平时都是很悉心打扮，是有要求的。咁呢个的而且确呢个配搭同定欣是一个非常之好新鲜的一个尝试。對於我嚟講，亦都係好似未認真地去做一個 MC 節目主持嘅一個工作咯。